2025年职场人必备的4个 AI 工具，再不学会你就 out 了。这4个 AI 工具不学会，5年后工资可能输给刚毕业的大学生。第一，文案创作 ，DeepSeek 加文心一言加豆包。DeepSeek 是擅长深度分析的全能笔杆子，包括公文写作、商业报告、市场调研、PPT 大纲、代码编程。那文心一言呢，是可以实现文章润色、效率翻倍，支持故事、诗歌、热点分析，抓取最新资讯，适配营销文案与行业报告。豆包呢是短视频文案爆款工厂，图片处理用豆包加通义万象。豆包呢是可以实现 AI 生图，支持文生图、图生图，输入文本，可在几秒内生成带有指定文字的高质量图片。在风格上呢，提供了写实、卡通、油画、水彩、中国风等数十种风格供用户选择。那通义万象呢是支持文生图、图生图、文生视频、图生视频，好图转高清，适配品牌 VI 设计与 IP 形象创作。短视频制作呢，用可伶加静梦 AI， 可伶 AI 是数字人视频生成器，100多种可定制的形象，支持方言配音与口型同步，支持绿幕抠图与实时背景融合，生成虚实结合的视频内容。静梦呢可快速生成爆款短视频，支持智能分镜、AI 配音。PPT 设计用 DeepSeek 加 Kimi，DeepSeek 可智能生成 PPT 大纲，提取关键数据，标注核心结论，提供数据可视化支持，帮助用户将复杂的数据转化为直观的图表。Kimi 呢是极简高效 PPT 工具，输入主题即可生成一个大纲，提供科技感、极简风格等等模板。那么你觉得哪一款 AI 适合你呢？下一期我们来讲用 DeepSeek 写短视频爆款文案，只需要3步就可以了。